又到八月，炎热与抑郁的夏天，不如我哋行开下江南河畔发生离奇命案。我就想把它搞清楚。却在梦境与现实交错中迷失，河边的错误，两个破碎的灵魂，用最平淡的爱，流露最丰富的情感，落叶。やりすぎたらバランスが壊れる。为捍卫自己利益，住民は建設反対に回りますよ。无邪之境，记录英国著名时装设计师因歧视言论，人生跌落低谷。Yeah, I'm gonna tell you everything. John Galliano 的高山低谷。Movie Movie 首映星期天，逢星期日晚10点，只在 Movie Movie。